们说平生业成，在这一生的当中，往生的大事就完成了。那么原因何在呢？我们这短短的几十年或者是几年就能把往生这个大事就完成了，那你真的会修行啊，本事真大。其实不是我们这短短的时间把它修行完成的啊，是阿弥陀佛啊，早就在十劫之前成佛的时候已经把我们的往生大事成办了。所以这个成语呢叫做十劫业成。所以十劫业成就是指阿弥陀佛在十劫之前成为正觉的时候已经代替众生成就了往生极乐之业。大家能不能理解啊？我们就底下引用了这个经文，设我得佛十方众生。那后面我们用了省略号，因为我们需要把这四句话鲜明地看出来。当法藏比丘在发愿的时候，他说如果我要成佛的话，那我要救度十方众生。怎么救度他呢？让他往生我的西方极乐世界，我要成就他的往生之业。若不生者，如果我不能，这个若不生者是我不能令十方众生往生功德成就，那我不取正觉，我就不成佛。所以法藏比丘成为阿弥陀佛，在十劫之前成为阿弥陀佛的时候，他一方面是成就了自己的正觉，同时呢他成就了十方众生往生之业，成就众生的往生功德。他不然他不能成佛。所以成佛的当下他是为谁成佛的？对呀，我们一般讲的发菩提心上求佛道是为了下化众生。法藏比丘他上求佛道成正觉，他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我们十方众生的往生，对不对？那么前提是如果不能达成我们十方众生的往生，那我不取正觉，我不成佛。他必须事先要达成我们十方众生并能往生极乐净土的功德，放在六字名号里边，让我们信念支持就成为我们的。这项事完成之后，他才有资格宣布成佛。所以我们就要懂得，我们的往生之业不是今天才成就的。到今天说书到今生读已迟，你到今天才来修行往生，这个太迟了。是在十劫之前，法藏比丘成为阿弥陀佛的时候，都已经成就了十方众生的往生之业。如果以我们刚才那么请客吃饭的比喻的话，这个饭不是临时煮好的，早就煮好了，放在电饭煲里边了，放在那个保温箱里边了。阿弥陀佛都已经十劫之前煮好了，我已经煮好了半小时放在等着你呢。那么客人随便来了，十方众生就是他请客的，他请的客来了就咬了就给你吃。到底临时临了客人来了再做饭，那怎么来得及啊？这顿饭人家说天上的蟠桃三千年一开花，三千年一结果，这是下辈蟠桃。中辈的啊，你们吃了没有？六千年一开花，六千年一结果，这是中等的玉皇大帝的蟠桃会啊。上等的是九千年一开花，九千年一结果。这个美味佳肴是很长时间修出的。阿弥陀佛的往生果那是无量劫一开花，无量劫才结果的，十劫之前才结果的。那等你现在来了，十方众生歪歪的来了，他再来修的来不及了。是赵载永劫修好的这个往生果放那个地方，来了就拿给你。所以在十劫成佛之前，十方众生你我他所有一切众生往生功德都已经成就了。这件大事情还有很多人不知道，还有很多人不相信，那这个叫十劫业成。等我们今天来修行那等不及了，等到别人客人都坐到桌子上了，说哎呀你们等一等啊，我现在那个去拿种子，哎呀春天还没有到，现在播种还不行，你们再等一等啊，现在秋天过了，冬天到明年春天我就撒种，撒种以后呢我就开始播种，播种以后我就开始灌溉，我就开始慢慢长，长到以后收割了稻子我再来煮饭给你吃。客人气都掉不来了，所以他是事先早就是乘凉放好的，米都做好了，饭做好了。法藏比丘为了救度十方众生，早就在赵载永劫之前就已经
发菩提心，行菩萨道，啊，成就无量无边的功德。所以在十劫之前成佛的时候，他说开饭了，他就一喊的十方法界，这个十方众生现在开饭了，我这个法宴六字名号，这个所有的满盘珍馐佳肴都已经做好了，你们就来吃吧。啊，我们这个寺院有时候人多啊，吃饭有过头堂，接下来过二堂的，对吧？啊，如果再人多，比如6月19啊，可能有过三堂。阿弥陀佛成佛世界以来，已经是过了好多堂了。我们这是其实第几堂啊？不晓得。当然有的懒的洋洋懒的来了，阿弥陀佛，我这是常留席，什么随时来随时开堂，随时来随时吃。走完的人吃完就走，我们慢慢端盘子，剩下来你往上一补啊，我们就继续做。所以现在我们是十劫之后来领取这一份往生功德。阿弥陀经里就说，阿弥陀佛成佛以来欲经十劫，所以我们看到这几个字是很感动的，不要是仅仅做文字的理解，我们要懂得阿弥陀佛成佛以来欲经十劫，就是成就了极乐世界，也成就了我往生的功德。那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就感到很悲叹，哎呀，都为我的往生成就十劫了，我还不知道，原来一定要救度我的佛，直到今天我才知道。所以我们都是非常的迷茫的众生，叫做冤枉轮回。你不是冤枉吗？阿弥陀佛都成就了我们往生功德了，我们还在这里冤枉的很，哎呀我怎么办啊，阿弥陀佛怎么办，我都办好了，不要你办了。所以看到这样的经文呢，就有所感动，也感到很悲悯。那同时看看其他的人呢，还在那里，你看看，各位你出去看看，不信佛的人就罢了，你看即使信佛的寺院里边在那里求往生的，他都不知道啊，这件大事情他不晓得啊，你告诉他他都听不懂啊。所以我们都是中国人，都讲中国话，但是你把他耳朵牵开，你对他耳朵里面灌，能够打气筒都塞不进去。说某某人呐、啊，我告诉你啊，法藏比丘成佛了，我知道了。哎呀，你真的知道了吗？我知道了。好，法藏比丘十劫之前成佛了，我知道了，我经文我都读过了，我会背啊。阿弥陀佛成佛以来欲经十劫，但是这什么意思呢？什么意思？就说他成佛了呗？那跟你什么关系？跟我没关系啊。他成他的佛，这就经文就看不懂了。法藏比丘十劫之前成佛，就成就了你的往生功德了啊。这个话听得进去，这叫闻其名号。如果这句话你没有听懂，这也不叫闻其名号。法藏比丘十劫之前成佛，成为南无阿弥陀佛，就成就了你的往生功德。你听到这句话如雷贯顶，哎呀，我的往生已成，我是极乐世界的人，我何必还在这里苦苦流浪呢？我就一心归命阿弥陀佛，这叫闻其名号。这叫闻其名号，这信心欢喜。所以经文就说，诸有众生闻其名号，信心欢喜，乃至一念即得往生，诸不退转。这个经文怎么读呢？为什么闻其名号能够信心欢喜？为什么乃至一念就即得往生？因为在十劫成佛的时候，就成就了我一个造罪堕落必然轮回的众生的往生净土大业。原来我的往生是阿弥陀无条件白白的惠赐给我，而且在十劫之前就成就了，在十个大劫以来都在呼唤我，都在光明在照耀我，再用他慈悲的声音在呼唤我，又派出善导大师啊，化身来到这个世间，开出这个法门，让历代的祖师传承这个法门来跟我讲，直到现在我还不相信。你说罪过不罪过？你该不该揍板子？应该趴在地上把屁股撅出来，狠狠的抽条子啊，自己抽自己，负荆请罪。即使这样你去跟有人讲，有人还不相信。所以佛法并不是那么很容易相信的，你真的跟他说他不相信啊。所以我们各位大家很有福报，能够听闻，哪怕你半信半疑，那你也是很了不起的。如果能够全信不疑，那你就是舍利弗尊者，你就是大智文殊师利菩萨，你就是故佛菩萨再来啊，久有善根啊，这不是鼓励，这是跟佛很有缘啊，听到就能相信。所以经文一说成就如是功德庄严啊，前面我们也举了偶遇大师弥陀要解的解释，
所谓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是都是已成就如是功德庄严，就是极乐世界的功德、救度众生的功德啊，十方众生的往生统统成就，是为了众生成就的，都是已经成就的，不是现在才成就的。所以经文里边这句话就讲了四遍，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汝等众生你要相信，你要知道我极乐世界所有功德都完成了，都是为你完成的，你往生极乐世界的交通工具啊，运输我都已经搞好了，你怎么来全部都完成了，只要等你答应，你要相信，你要愿意，你要念佛，统统往生。所以印光大师就说，只要会念佛人人都往生，只要你能信，只要你愿意往生，只要能念佛，没有一个不往生。这个法呢，就是万修万人学。那原因在哪里？不是说我们修得好，是因为阿弥陀佛在十劫成佛之前已经成就了十方众生你我他的往生功德。所以我们下面念佛堂就有一个对联呢，五劫四维端为你我他，六字名号具足心愿行，这幅对联的内容是不错的。五劫四维的时候就已经考虑十方众生你我他三个人都包含了，你往生也有份，我往生也有份，他往生也有份，六字名号里边一切心愿行都具足了，往生功德资粮完全圆满了，都是为你为我为他的，所以人人有份，这叫做十劫也成。那么这样的成就如是功德庄严，在无量寿经里说什么呢？令诸众生功德成就啊，大家回去可以看无量寿经。法藏比丘啊，这么长时间的修行，他是要让我们功德成就，不说得很清楚吗？令是使得啊，我们来翻翻圣教集，看看这个经文啊，大家平常可能不怎么读，如果大家平常都读得很熟悉，我讲到这里就很清楚了。而我们在净土三经弘元寺出的净土三部经读本的后面呢，有一个摘要，那些摘要里边啊，重要的经文都列出来了。翻到74页，先翻73页。73页的前面呢，71页这个地方啊，都是48愿说完了，发了48愿，对吧？70页发了48愿。接下来72页呢，就有一段偈子，佛告阿难，尔时法藏比丘说是愿语，以偈颂曰，他说了一个偈子。然后73页呢，就讲了他的修行，将法藏比丘的修行，我们看黑体字啊，省略的看。于不可思议照载永劫极致菩萨无量德行。一般的菩萨发心到成佛，所以经过三大阿僧祇劫，很长的时间。可是这个地方所讲的不一样，不可思议照载永劫，比一般的三大阿僧祇劫还要长的多得多。那么做什么呢？积累种植，就累积一切菩萨无量德行。你翻过来，这个极致菩萨无量德行为了什么目的呢？干什么呢？74页看，专求清白之法以惠利群生。那么法藏比丘所修行的法门是清净的啊，是白净的，清白之法，清就是清净，不像我们是染污的颠倒的，它是随顺法性啊，不乖法本，所以呢专求清白之法。那目的是什么呢？要惠赐给众生大的利益，所以惠益众生真实之力，就是说惠利群生。因为这里的惠利群生，所以释迦牟尼佛就说啊，惠益众生忠实这个真实之力，然后说以大庄严具足众恨，令诸众生功德成就。大庄严就在精进勇猛的修行啊，应尽的一切万行庄严，具足呢一切菩萨的难行苦行，这个所有一切的功德修行圆满，目的呢是让众生，令诸众生功德成就。就是法藏比丘成佛，他是要成就我们的功德，成就我们的往生，成就我们的极乐世界。极乐世界是为我们所造的，极乐世界的名分登记在我们十方众生的名下。所以有人还说，哎，我在这个娑婆世界没有房子住，你看那个有的房产证啊，写谁的名字都很讲究，
阿弥陀佛那个地方已经给你发了一栋别墅了，上面写着你的名字啊，你要去领啊。那么第五呢，这个是相生为物生，取用这两句话也是往生论注里边的。就阿弥陀佛这句名号，它既是阿弥陀佛所证悟的圆满实相，这叫实相生，也是救度众生的功德资粮。就这句名号的本身是阿弥陀佛的正觉，叫实相生，也是你我的往生功德，这叫为物生。物就是众生，是为了众生而成就的这句名号。那么实相生它就来源于哪个地方？来源于不取正觉的正觉。那么为物生呢，就是为十方众生若不生者，是为了你的往生而成为正觉的。所以这句南无阿弥陀佛，它有两种解读。第一个，这六个字代表阿弥陀佛成佛了，这个大家明白吗？阿弥陀佛有没有成佛啊？没成佛，他就不能有这个名号了。所以这个名号一看见，哦，代表阿弥陀成佛了。但是另外一层含义，这个是代表实相生。另外一层含义什么呢？代表我，每一个人都要这样喊，都要这样认为，代表我的往生功德已经成就了。各位，我们底下的法师们、莲友们，每一位你们往生功德都成就了，相信吗？相信。好不好啊？好。你自己修了吗？没有。白白的佛送给你了，为什么？你有什么证据说你往生功德成了？啊？看看现在，发软了吧？说不明白。有什么证据说我往生功德成就了？就是六个字，这六个字就是我的证据。这南无阿弥陀佛就是代表往生功德成就了。你凭什么？凭阿弥陀佛的誓愿。他说的，如果我往生功德不成就，他没有南无阿弥陀六个字出现在世间。既然出现了，就代表我往生功德好了。不是很显然吗？他说的，我若不生者，他不取正觉。所以我们读经文有的时候要这么读。我若不生者，他不取正觉，这样就跟你挂钩了，把我们跟佛之间一对一的关系。他既成正觉，我必定往生，这是很自然的。那不然的话，那他就讲话就骗了我。他不光骗了我一个人，他骗了十方众生。他不仅骗了十方众生，他也骗了他的师父释自在王如来。他在释自在王如来面前发的愿啊，发48愿啊。那我往生不定，他成了佛。他怎么向释自在王如来交代啊？他不仅骗了释自在王如来，也骗了一切诸佛啊！因为当初发愿的时候，他的愿没达成，他把我漏掉了。他竟然把我给漏掉了！哎呀，这太不平衡了，对不对？我们的小人物到哪里都被人家这个叫做漠视、轻视、无视。结果法藏比丘，你是个大菩萨，你把我一个漏掉了，我多伤心啊！法藏比丘说：“好好好，你别伤心，我没漏掉你。”你往生我也给你成就好了。就我们这些小人物啊，到哪个地方去都被人家无视看不见漏掉的，那很正常，在娑婆世界很正常。但是法藏比丘不会把你漏掉的，不会认为你是小人物。每一个苍蝇每一个蚂蚁，法藏比丘都给他编了号，娑婆世界第00008号苍蝇，你的往生功德已经成就。像我们今天早上在吃饭的时候，那个小众生他往生功德也成就了。所以我们这样一看见，哎呀，你往生功德也成就了，这个真的是这样子。所以这样呢，我们来理解，我们看见这六字名号，我们就觉得特别亲切。不然的话，那六字名号你怎么叫闻其名号呢？我们俗话的成语说什么？如雷贯耳，对吧？大名鼎鼎，久闻大名，如雷贯耳。就这个名声，他入了你的心。我们现在听完阿弥陀佛名号，闻若未闻，阿弥陀佛成佛了，我知道了，他成佛他成他的佛呗，跟我有啥关系？我往生净土还要靠我自己修，谁都不能，个人吃饭个人饱，谁都不能代替我。那是你跟阿弥陀佛的关系多么的疏远，自己念了佛还不知道往生功德成就，就是说跟这个名号没有亲切感。如果我们了解这个名号本身的真实含义，这就是我往生成佛的功德证据，这就是阿弥陀佛对我的邀请函，这就是阿弥陀佛喊我吃饭的饭票，这就是阿弥陀佛邀请我到极乐世界那个车票。那你对这六个字你特别亲切，跟我们发生绝对的关系。不是让我们把这个字念的什么程度，哎，我们各位
我们坐火车的时候，你会把这个火车票在手上使劲捏吗？捏得发烫，这样才可以动火车。没有那回事啊，你就把这个票拿好就可以了。